你是我最爱的人，我要结婚最不甘就是你。我一出世一个月都带回去高客给你带，你都说我爱哭爱对路，你最爱说你一直都给我欺负，自细汉念到大汉，因为你对我最好，细汉看我无好睏，一直为眠床头摔落来，你都买大眠床给我睏。你是我最爱的人，我要结婚最不甘就是你。啊，不过你放心，你是加一个孙仔婿，我还是会甲以前同款，逐天一直回去念你。你爱顾好身体，足健康。你有欢喜无？当然啦、啊。哎，你有唔甘无？他才不让我们转了，什么给了？